Peggy， 我今天想要和你们分享的是这两支兰蔻果样特调光雾纯露，名字有点难念。对，那这个是我前阵子购入的，因为前阵子还蛮夯的嘛。那我选的就是这两支270和272，就是里面最属于玫瑰色调的纯色。我会在这影片跟你们分享它的持久度、饱和度，还有一些质地等等做一些分享。那如果你对这个影片有兴趣的话，就继续看下去吧。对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，为什么我要做这个比较呢？因为我的肌肤是比较偏小麦色的嘛，所以就是我的试色可以提供给小麦肌的朋友们参考。对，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就直接先来试色吧。那我们先来上这支270玫瑰细雨，之前要先摇一下，然后这个让我回想到以前摇立刻白的时候，然后打开就是这样子，它上面的口红液体都会跑到这个海绵上面，喷上到我的手上，可以看到这支270的颜色很饱满，然后它的质地是带光泽感的。对，如果你要雾面质地的话，你就是等一下我们上到嘴巴上，就是我会示范，就是如果你想要雾面质地的话，你要怎么去上它。我下手的话，我都会先点在唇中间，然后用手推，因为它这支就是还蛮光泽感，虽然说它是雾面，但是它是雾面带有光泽，所以如果你想要纯雾面的感觉的话，你可能就是要用手推开，比较会有那个效果。好，你们看，它这样就是就是淡淡的玫瑰花色，很漂亮的。现在我是用手先上一点在唇色，然后用手去推开，它这样子就是完全是雾面的，但是也不会很干。而且就是淡淡的玫瑰花色，我觉得它颜色超漂亮的这一支。如果你想要雾面效果的话，可以建议你就是先点在嘴唇上，然后手推开。因为如果你一次上的话，它的光泽感会很重，你会就是误以为买到是光感的唇膏，而不是雾面的质地。好，那我现在要直接全上了。你们看到了吗？你可以看到现在我就是整个全上的质地是比较光泽的，不是完全雾面。对，它这个就是它官网上面也有说它是雾面带光泽感的唇膏。就如果是对那些就是完全想要找雾面质地的朋友，你买这支口红的话，你可能会觉得哎奇怪，就是怎么不是跟我想象的雾面质地一样。对，它这个是有带光的雾面质地的口红，它可能你擦久了，它就是那个质地会干一点点，但是也没有到完全是雾面质地的，还是有带些微的光泽感。那现在就是你可以看到它的颜色，在我嘴巴上的颜色很饱满的样子，就是会让你画了之后你会很有精神，对啊。那我现在就来上这支272蜜桃甜心。对，那我还没有用过这支颜色，我想说想和大家一起来看一下，就是这支颜色是不适合小麦色的人用。它这支新的第一次用就会这样子，是先上在手上看一下，对比一下，是我没有摇得很匀吗？就是可能和有了。好，这支很明显就是橘，比较偏橘，那这支就是比较偏干燥玫瑰花。我们先涂在嘴巴中间，然后我用手推开，有荧光橘的感觉。好，就是淡淡的上色。那我自己还觉得还蛮 OK 的，就是不会很奇怪。好，那现在就是我用手推开的效果，就是它也是有带一点光泽，就是看得出来。我觉得它颜色有点像那个 Chanel 的140，有没有？我来全上咯。好，这是我全上了。
就是偏橘的颜色。因为我之前就是看别的 YouTuber 试色的影片，然后就有人说这支比较不太适合小麦肌肤的人，对，那我就想说来实验一下，但是我觉得，不会让我觉得很奇怪，我觉得还可以耶，所以呢，小麦肌的朋友不用担心，这支我们也可以涂。哦，再看。对，如果这支颜色没有那么饱和，我刚做转印，我觉得这个颜色272的颜色没有这么饱和，跟270比的比起来。好，那我们这两支颜色试色都试完了，我个人觉得这两支颜色我都还蛮喜欢的，但是要选一个的话，我当然是因为最近就是玫瑰花色系很红嘛，所以我更喜欢270的颜色。那272的颜色我也就是还蛮喜欢的，并不会就是觉得它上在我的肌肤上是很奇怪。本来我买的时候我就想说我是不是又要浪费钱的，就是买了一支我之后不会擦的唇膏，对，但是好险它这支不会，就是不会觉得，就你看嘛，我擦起来没有很奇怪，就是我觉得它这支也蛮适合小麦肌肤的人。如果你是想要找完全雾面质地是完全没有光泽的话，那这个可能就不是你们要找的产品。那如果是要找雾面又带点光泽感唇膏的朋友们，那就可以这个还蛮建议的，因为它是你可以让它是雾面的，但是又可以让它是光泽的，就是一支两用吧。我觉得以饱和度来说的话，270胜过272，272的颜色没有那么饱和，270的颜色比较饱和，而且就是270你上全上它的那个颜色是完全，我觉得是完全遮盖掉唇色的，而且你去吃，就比如说你去吃东西啊，它也可以维持的还蛮好的，不会完全消失。对，但是272的颜色像我刚刚一转印就可以完全看，就可以看到我的唇色，我就觉得就是要找很饱和的话可以选270。今天的口红试色影片就到这里结束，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给我一个赞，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林南 OK， 好，我的晚餐准备好了，那我现在先去吃晚餐，然后等一下晚餐回来给你们看我的唇膏到底它的持久度如何？我吃完晚餐之后，看它还有多少的唇膏留在我的嘴巴上。好了，我吃饭回来了，然后也喝了水，看你们看上面吸管上面的口红印，它是会转印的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。基本上就是嘴唇那圈的颜色有一点点掉，但是就是外面的唇色是都还在的，就是里面那圈的颜色是有点里面那圈的颜色是比较淡掉，对，就是你还是，但是你当然还是要补一下，不然会很奇怪，就是外面很饱和，然后里面就是没有那么明显。我觉得它这支的那个颜色还蛮饱和的，对，然后吃东西的话，就是当然颜色也是会掉的，所以就是吃完东西也是要补一下。